为了顺利过安检，由我台打火机。 请您往后走至船尾备餐。12桥前一区。 H 旅客下楼，先往前走好吗？我们先往前走先，后面有人下来，椅子扶手有排数，后面墙上有字母台，往后看一下啊。 不用，谢谢。可以坐4个人吧？可以，行李箱放在后面了。哦。在前面可以放。那行李怎么放？放在后面。来，放行李先。行李箱放在后面了。水不要紧呢。有啊。不要紧。得怎么做啊？不对。我。这样怎么做？这样子做。